今天我们来批判一个新出来的观点啊，但实际上呢，还是在搞文理对立拉踩那一套，我觉得是非常逆天而且非常低幼啊。所以我们简单来评价一下，他这个观点叫做因为文科是统治工具，所以跟普通人无关。近日一种观点悄然流传，此论调不仅荒谬，更暴露了论者对教育体系、社会结构乃至人类文明基本运作逻辑的严重无知。今天我作为一个从物理学转为心理学的普通人，就来说道啊。首先呢，这个命题就非常蠢。那话又说回来了，倘若广义的文科是统治工具的话，那广义的理工科又何尝不是呢？控制论、科学管理学、实证主义，请问这些是理工科的逻辑还是人文社科的逻辑啊？那某种意义上来说，人文社科对这些过于冰冷粗暴的工具理性的治理逻辑，实际上是起到了抵御和润滑的作用，是更能服务于人民的。因此，这个命题最初的出发点，它就是个谬论。换言之呢，那可能就是看似在反对张某峰，实际上呢是延续了同样的逻辑，在掐流量啊，因为一个被封了嘛，一个也被封了嘛，这就是大封见小封，汪汪喵喵喵了啊。并且我还引用了他这个视频评论区下面的几个反对的观点啊。事实上，那个评论区里中立和反对的观点至少能占到一半左右啊。就是大家对这种观点，它是流量大归大，但其实并不是特别买账啊。我们挑几个有代表性的给大家读一下。第一个呢说，不认同这样的说法，同样是分化了文理科，去做了学科的对立，而且把法学和理论类型的摘出来，证实你的理论也不能以偏概全所有的文科。旅游、经贸、教育、外语、国际关系、心理、播音主持、广播电视、编导、编剧、导演、摄影，文科这些和统治学到底有多少关系呢？文科是一种针对人文知识的学科，文科知识大了去了，政治需要文科，而不是文科是统治工具。这个是虽然反对，但其实总的来说是在做科普和一个就是比较中立的一个立场啊。然后还有另一个，就从统计工具这个概念继续出发，那就此而言，任何学科都可以是统治工具啊。文科这些东西就此就对普通人无用的说法，未免太绝对了吧？它是反对一种绝对的论调啊。然后还有第三种观点呢，说其实在制造业产能过剩之后，收入是会逐渐向文科类倾斜的，甚至出海的很多企业是缺那些就是更偏向于软技能的那些类型的人才。当然这里的前提条件是必须是人才啊，这一点下面会说。所以呢，我稍微总结了一下，也是给大家省流一下。就那个论调呢，大致有6个问题：一个是虚假的二元对立，二则是混淆概念，三则是蔑视服务业搞拉踩，跟张某峰一样啊。第4呢，则是以偏概全；第5呢是反制；第6呢是反群众。归根结底是打着为底层发声的旗号，但其立场多少是有点可疑的。好，我们首先来说第一点啊，就是他依然延续了张某峰二元对立的那种分科逻辑，同时呢，并且错误的认为文科理科只是一个选择问题，就好像每一个人都可以自由的去选择文科和理科一样。对，这个理论上来说是这样，但有没有一种可能，就是不管班级，不管阶层，有相当一部分的这个子弟，他是真的因为学不会理工科的那些东西，撞到了硬性的门槛，然后才自然分流进了这个所谓的文科当中呢？然后我们再说一下教育分科的这么一个逻辑啊，这也是给大家简单做一个科普啊。一个比较早的版本呢是2000年美国教育部颁布的，它这个有点多啊，它是直接分为16大类，分别叫交叉学科、社会科学、人文科学、工学、理学、医疗卫生、工商管理、教育学、农学、法学、建筑学、艺术学、传播与新闻、图书馆学、神学和职业技术。而我国在09年的这个分类版本呢，是分为5大类，当然它是分为3级啊，往下数的话就很多了。但是5大类分别是 A 自然科学、B 农业科学、C 医药科学、D 工程与技术科学、E 人文与社会科学。所以换言之呢，就是首先简单的把这个专业的选择就直接粗暴的分为文理2类，这本身就是用高中的一个逻辑硬去套整个社会现实和整个大学更加反腐的分类体系，这个本来就是非常离谱的。但是呢，我也知道啊，就现在就这种简单粗暴的观点流量才多嘛，所以我也只能说那可能有些人就是选择了弹幕最多的打法呗。好，第二点呢，就是他的观点错误的延续了文科服务业论，这也是张某峰的观点，对不对？那我就要说了，你们这些小知识分子就这么鄙夷服务业吗？印度阿三作为互联网五常和地区性强国，其看家本领可就是服务业。你可以说三哥工业菜，但你要是说三哥搞服务业菜，并且对他国家也没有用的话，那多少就有点离谱了。而且发展服务业也是我国近年来经济转型当中的一个重要方向之一。那这不变相就是又明着唱反调了吗？哎，这些人我真是没话可说。另外，更重要的是，在我国语境下，为人民服务也是服务。那恰恰是许多人文社科类大小知识分子以及大量理工科知识分子应当去做的，
这难道有什么错吗？这不是跟张某峰得的同一种自诩为精英的病吗？就看不起为人民服务的，看不起别的做服务的，是吧？那这种人往往可能就是点个外卖都要对快递小哥挑三拣四，点个菜上菜稍微慢了一点，就马上开始什么发小红书或者阴阳怪气，或者直接怒喷服务员的了。那看不起服务业，那不就是小市民阶级、小资产阶级的一个通病吗？这不得的是同一种病吗？那就此而言，我就得唱一唱他们那一派的反调了。我可是天天忙着为人民服务呢，我可不觉得这有什么见不得人的。那为人民服务就是光荣，就是伟大，每一个公民都可以自发的为人民服务。那为人民服务也应该是我们社会最高最重要的所谓的职称。那有什么可鄙夷不能说的呢？这个逻辑本身就非常奇怪啊。第4点呢，则是他虽然正确的指出了一部分文科，比如说政治、法律、文化、艺术、哲学、宗教、历史等等，是所谓的上层建筑当中的一部分，但他第1点呢是错误的把学科里的分类直接理解成了社会上层建筑里的分类，这个本身就是一个巨大的偏差。就是比如说法院是上层建筑，但不代表学法律的这些学科和学法律的所有人他都是上层建筑中的一员。这个道理其实非常简单，但在那个视频里显然就是混淆了这个概念，这是第一个混淆。同时呢，他还片面的理解了意识形态再生产的逻辑，以偏概全的进一步推导出这些学科只是为上层建筑服务的，这完全就反动思想啊，这没什么好说的呀。这肯定反动啊！你凭什么认为这些学科这么多人在学呢？全国上次我那个视频里也讲了，2亿多大学生，就包括大专在内的这个有大学文凭的，那可能至少有30%都是这些专业的。那这个算下来是多少人？这算下来至少有5-6千万人啊！你就说这些人他妈的都是为上层建筑服务的，这个多少有点离谱了。那多少企业是需要这些人的？那企业也都变成上层建筑了，那多少甚至个体户也是需要这些人，甚至雇了不少这样的人的，那他也都变上层建筑了。那上层建筑这个概念不就是变成了一个框，什么都可以套了吗？这个本身也是一个概念错误啊。所以归根结底跟你们聊点爆的，这就说回班级问题了，对不对？我们先引用这么一句话，叫做所以我正式劝同志们读一点书，免得受知识分子的骗。这句话是谁说的呀？不妨猜猜看，是吧？是一位姓李的同志啊，我们一般叫做德胜真人说的啊。他可从来没有说过所谓的社会底层，他甚至不会用这个垃圾词，这个词就是一个很污名化的一个概念。你凭什么说人民群众就是社会底层啊？去你妈的，我靠！所以为什么普通群众，尤其是那些是在经济和文化上可能本来不占优势的那些普通群众，就必须按他这个逻辑要去学什么理工科学技能。首先我们不反对人民群众去学理工科和掌握各种技能，不管是生活类的技能还是生产类的技能，还是说什么艺术类的技能，你只要有时间有余力，你都应该去尽量掌握一些。但这个搞文理二元对立的归根结底的逻辑，它的危险性是在于，这也是基于李同志的思想帮他延伸一下的，就是人民群众如果不掌握文史哲，就会被文史哲的掌控者所愚弄、所操弄、所掌控。顺带一提啊，很多政治家也是学理工科出身的，什么文科就统治阶级，这个实在太离谱了，不管从哪一个角度分析都是错的。而我们这里呢，归根结底认为李先生的说法才是正确的对知识的认识，人民群众就必须要自发的去掌握这一切的相关的知识，而且归根结底，人民群众，尤其是人民群众当中的工人班级，它就不是底层，它恰恰是社会的中坚力量。另外呢，他的一个观点是说，底层学文科难以直接产生经济效益，所以就等于无用，所以就不应该学。那他的未尽之意就是上层学文科可以产生直接的经济效应，比如说家里真的有厂的，他学了经济学、金融或者管理学什么的，就可以产生经济效应，所以就对他们有用，就应该学，是吗？那这归根结底，这不是社达的逻辑吗？你就让社会底层永远是社会底层啊，让上层永远是上层，那稍微推演一下，不就是这个逻辑吗？这个思想底色就是这样的啊。如果你觉得我是在扣帽子的话，那我建议你多看多学多想啊。至少李先生的选集什么的还是可以看一看的吧。他写的什么中国社会各阶层还是各阶级什么分类之类的啊，可以看一下的吧。那第6点呢，就是进一步说回到这个立场问题了。那这种论调的立场，经过我的分析，我认为好像就不太像是在为所谓的底层民众发声啊。
那我也不妨进一步的明确说，普罗大众人民群众就是要多读文史哲，多学历史，多学政治，多学经济，多学社会心理传媒等等乃至艺术等一系列的知识理论和相应的技能。那心理学搞个统计搞个测量也是技能啊，这个对你找工作真的有用的呀。做个数据报表能做和不能做，它就是会直接产生收益上的差异的，这直接就以偏概全到没边了，我真是无语啊。另外讲到这里，我也可以明确的说，我们家就是工人家庭出身的，那有农工要开拖拉机干农活的，以前还要挣工分什么的，有电工要跟着矿工下矿修设备的，修线路修管线的，那有建筑工就要吃喝用度全都住在工地上，常年回不了家做工程项目的，当然也有幸成为人民教师的，或者就是普通企业里的普通员工的，那都有啊。那据我了解，不光是我们家，还有大量跟我们认识的这些普通家庭里，有大把熟读文史哲，也包括熟读数理化，上知天文下知地理的，而且学了历史之后，自然而然就会去研究政治，学了历史和政治之后，自然而然就会去研究政治经济学，研究社会学，研究哲学等等。就像我的这个学习路径一样，这以前视频里讲过，不要看不起普通的劳动者。归根结底，工人在我国就是最有力量、最进步的群体，甚至其中相当一部分也是相当有知识、相当有技能的，不管是一般的技能、艺术类技能，还是直接的生产技能等等等等啊。那不服的，那我真的觉得他可能就不太适合我们这个国家、我们这个环境，他也许去印度就比较合适，或者怎么样的，或者去东南亚，或者去什么隔着一个太平洋或者大西洋的什么未曾谋面的祖国之类都可以啊。英润浸润，赶紧去，赶紧去，真不适合呀！我真不知道他描述的是哪一个社会，我确实是看不懂哈。而普罗大众只有尽可能的多学习，多壮大自身，多强大自己，才能在这个时代的浪潮中更好的保卫自己，保卫自己的家庭，乃至自己的意识形态主权，乃至更进一步的积极的、有效的、有力的参与到社会劳动的生产、再生产、分工、分配等等诸多环节当中去，真正意义上做社会的主人翁。这也是我们一个社会主义价值所提倡倡导的呀，都按他那套做法来，那不就是批量的生产牛马吗？牛马一辈子只能当牛马，贵人的子弟继续学那些什么所谓的高等学科，所谓的统治阶级术，继续去当贵人，神经病啊！我真是没话讲了。而且归根结底，如果你不学你不做的话，那话语权可就让这些人给抢走了。如果你真的是一个普通人，那你最好祈祷人家得势之后会分润你一点利润了。那我就问你，你信吗？你真劳动过几天就不会信这种论调的啊。所以最终我们的结论呢，这都是基于阿尔都塞的那些理论来的，感兴趣就赶紧去读《论再生产》吧，当然这里推荐读英译本或者法语原著啊。总之，这些遍布社会毛细血管的文科从业者，每天都在主动或被动地参与着社会关系的塑造、维护与再生产。他们确保社会规范能被理解，法律被遵守，文化被传承，信息被流通，组织被管理。试想，若没有教师，知识如何传递？若没有法官、律师，纷争如何解决？没有记者编辑，信息如何通达？没有文职职员，机构如何运作？很多关键的一些信息如何被有效地整理和记录下来？没有银行职员，那经济又如何运转？那可能想取个钱都取不出来了。普通人的日常生活就跟这些文科培养出来的几亿的普通劳动者都是息息相关的呀。那从出生登记、入学教育、求职就业、签订合同、获取资讯、享受文化服务，当然也包括什么娱乐呀，或者玩耍呀，或者怎么样的，乃至到最后要安享晚年。假如还能安享晚年的话，那相应的那些社会福利要怎么制定、怎么分配、怎么被管理，那也都是有大量的文科普通从业人员在维持和推进的。就普通人也是无时无刻不浸润在，当然也包括理科、工科、农科、医学等等这一系列学科，它归根结底只是学科而已，它只是知识体系当中一小部分而已，所构建和维系的社会网络和意义系统之中的。所以归根结底，这种论调它既混淆了学科分类，也误解了教育本质，更无视了社会运行的基本规律。所以说真的就是纯菜呀，天天喊着文科是不是统治学的，是不是连一本相关的书都没有读过呀？我真是服了呀！幻想这玩意就变成统治工具了，我真是服了。你整个现代化的这些构建，包括我们这些伦理道德的这种维系，它都需要这个所谓的这个文科的这些相关的来维持的。它不光是在教育系统啊，它是在方方面面啊。
就此而言，文科绝非是悬浮于空中的统治权杖，而是深深根植于我们生活土壤的根系和脉络。它关乎我们如何认识世界、理解世界，乃至进一步的去改造世界，同时也包括我们在社会有机体的内部如何彼此相处，如何定义公正公平，如何传承文化，如何组织社会，如何安顿心灵等等等等。所以就此而言，文科并非是权力的装饰品，而是普通人生活尊严的基石，就像理科、工科和其他一系列学科，以及包括那些没有读那么多学科的普通劳动者一样，都是普通人生活尊严的基石。归根结底，这个社会是我们所有人的社会，或者说其中绝大部分人，只要不是反动的那些，只要不是犯罪的那些，他都是在维持这个社会，好吧？这个道理是非常简单的。哎呀，行，先说这么多了。普罗之火 out。然后相关拓展阅读的话，大家可以去我合集里看呢。我这个合集现在已经分成8个部分了，这是五花八门，什么都有啊。这个合集叫哲学小全，现在分为中文哲学入门、方法论、辩证法、中级英语学习指南、现代哲学史、哲学英语基础、齐泽克批判、意识形态批判。我们这个视频就是属于意识形态批判的这个系列里的。然后还有一些实在不好归类的番外特别篇，比如说什么解读一些政策啊，解读什么歌词啊之类的，就反正随便放松一下东西。如果是新粉的话，一定要记得看这个常见问题的这个表格啊，它里面把常见的这些问题都已经解答过一遍了，这都是根据过去2-3个月我遇到的常见问题的一个积累总结啊，已经更新到第4版了哈，过一段可能还要再更新第5版啊，哎呀，真的是忙啊，太忙了。好，总之就录到这里吧，我相信这一集的干货已经是非常之多了啊，普罗之火 out。